家人们，你们最爱的恐怖片它又来了。今天推荐一部森林屠夫电影，剧情略带颜色且有点小变态。话不多说，带上手指一起蹲坑，我们即刻发车。故事一开始，黑妹正在一个劲逃命，这不是她第一次跑路，但绝对是跑得最快的一次，因为身后有个变态屠夫穷追不舍。不出意外，黑妹肯定被抓住。她苦苦哀求对方放过自己，可变态的屠夫又启通人性，最终可怜的黑妹被铁丝捆在了树上。屠夫从腰间抽出5米长的大刀，轻松就割断了黑妹的吊带，完事又一把扯掉她的衣服。屠夫被眼前的景象所惊呆，随即便从工具箱拿出一个瓶子，接着他又缓缓走到黑妹跟前，就在人家绝望的眼神中，一刀取下了小樱桃。面对瓶中的战利品，屠夫似乎十分满意，这整个过程都被摄像头捕捉。邪恶的丧彪在背后操纵一切，屠夫正是他实验的对象，目的就是要培养出一个听话的杀戮机器。黑妹死后，丧彪就让小弟再物色一个女孩过来，很不幸，女主小美就是那个幸运儿。她因为丢了工作，没钱交房租，房东见色起意，让她用身体还债。说完就回去洗澡，等小美换好衣服再来。正当小美内心极度挣扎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有人敲门。她打开房门一看，却没有任何人，只见地上摆了个盒子。小美没有多想，便将它拿回屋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对方正是小美之前想去应聘的庄园。小美听后喜出望外，花姐让她自己开车过去，汽车已经为她准备好，跟着车子的导航走就行。小美已经身无分文，再加上被恶心的房东逼迫，她想也不想就上了对方的车。面对天上掉下来的馅饼，小美别提有多开心了。殊不知屠夫早就已经磨好杀猪刀，他一路开车来到乡下，再经过6个小时的长途跋涉，终于来到传说中的庄园。可一看这破旧不堪的大别墅，小美瞬间心灰意冷，感觉自己应该是被人给骗了。无奈她只能回到车上，因为汽车的油已经用完，小美只能在车上干着急。不知过了多久，花姐终于出现，小美再次看到希望，想也没想就上了他们的车。小美被带到了一个更为偏僻的地方。花姐告诉她，房子的主人常年不在家，她的工作就是打扫卫生，看好家门，屋里的东西可以随便吃随便用，唯一的缺点就是这里没有信号。介绍完一切，花姐就坐车离开。小美以为捡了个大便宜，殊不知是来到了屠夫的家。房间里到处装满了监控，丧彪就是要研究屠夫如何跟小美相处，就连收藏小美零件的瓶子都已经备好。而毫不知情的小美还在忙着试衣服，全然没有发现头顶的屠夫，因为丧彪对屠夫下了死命令，现在还不能杀了小美，所以屠夫只能强行克制自己的欲望。等到了夜深人静，小美熟睡之际，屠夫终于按耐不住，他就这么用小刀来回比划过手瘾，而小美也是睡得死沉死沉的，完全没有察觉到危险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美准备泡温泉，而屠夫就躲在不远处偷窥，想要找准时机下手。就在小美舒舒服服泡澡的时候，警察阿伟突然出现，吓得小美赶紧捂住身体，没等她反应过来，阿伟就晕了过去。出于人道主义，小美救了阿伟。小美既往不咎，还给他做了午饭。原来阿伟是调查谋杀案而来，已经有多人在森林失踪。监控屏幕前的丧彪无法忍受两人打情骂俏，即刻命令手下去弄死阿伟。很快便有一批雇佣兵赶来，阿伟反应迅速，没有中弹，随后便冲出去和他们激战。屠夫闻声也赶去凑热闹。就在双方打得热火朝天的时候，屠夫突然搞偷袭，一锤子把人脑瓜开瓢。阿伟趁机也解决掉了几个，剩下的全被屠夫锤死。完事，屠夫就一路狂奔来找小美，这副模样吓得小美差点尿了裤子。小美二话不说撒腿就跑，顺带手还拿走了一枚闪光弹。屠夫在后面紧追不舍，两人就在森林里一路狂奔。很快小美就跑不动了，她拿出闪光弹扔了过去，吓得屠夫立马不敢动弹。可等了半天，这玩意还没有爆炸，小美以为它坏了，不料下一秒两人都被炸飞。小美眼前一片模糊，伸手不见五指，为了安全，她只能摸着石头过河。没多久，屠夫也醒了过来，他同样也变成了睁眼瞎，于是两瞎子又玩起了追逐战。小美看不清路，还跑得飞快，结果一头撞在树上晕了过去。屠夫正好路过，就把人给扛走了。他把小美扛到一个风景优美的地方，先是把人放在树上摆好姿势，接着又小心翼翼地帮他脱去裤子。就在大家都以为他要干坏事的时候，屠夫却转身去不远处挑了根不粗不细的木头，结果可想而知。眼看小美的屁股马上就要开花，突然一声枪响，原来是阿伟及时开枪制止。小美因此惊醒，她没来得及多想，裤子都没穿好，撒腿就跑。屠夫见状赶紧起身去追，小美跑到路边，刚好遇到汽车经过，来人正是丧彪。小美毫不犹豫就上了他的车，还以为遇到了好心人，结果丧彪直接开车把她带回了老巢。家人们，你们最爱的恐怖片它又来了！森林屠夫再次将魔爪伸向俊男靓女，画面颜色再度升级，把我看的那都叫一个热血沸腾。话不多说，拿上手指一块蹲坑，我们马上发车。波妹为了养家糊口，到酒店应聘脱衣女郎。猥琐的老头坚持要先验验货，迫于无奈，波妹只能先便宜他。刚表演到一半，汽车喇叭突然响了，波妹火急火燎跑回车上，原来是有电话打来，对方是电视台的。波妹已经被选为真人秀活动的参赛者，光报道就可以拿到5000美刀，如果最后获胜还有100万的奖金。波妹听后欣喜若狂，毫不犹豫就答应了。
第二天，所有参赛者就位。花姐告诉他们，在接下来的7天内，他们将会在荒郊野外参加一场恐怖的生存游戏。明星帅毛一听条件这么艰苦，立马撂挑子不干了。可投资商要求必须集齐4人，没办法，花姐只能邀请帅毛的司机大山来凑数。大山正好也缺钱用，于是就跟他们一块登了机。坐完飞机又开了10个小时的车，他们终于来到活动现场。住在这么豪华的别墅里，那跟度假有什么区别？4人都因这突如其来的幸福激动坏了。然而花姐却在介绍完后赶紧跑路，生怕晚了一步就要交代在这。心急的黑妹偷偷把眼镜男叫到厨房，她想和眼镜男组队，以此增加获胜的几率。猥琐的眼镜男趁机提出非常变态的要求，为达目的，黑妹果断牺牲自己。就在关键时刻，屠夫突然出现在身后，吓得眼镜男差点尿了裤子。黑妹还以为是自己的菠萝太精了，眼镜男则以为是节目效果，也没当回事。不一会，黑妹拉着波妹去逛房子，在卧室他们发现床上似乎躺了个人，因为只是道具，2人都没当回事。胆大的黑妹甚至还要一探究竟，结果等她掀开白布一看，原来是具干尸，吓得2人撒腿就跑。他们赶紧跑到楼下告诉同伴。就在这时，屠夫悄悄来到卧室，他慢慢从上衣兜里掏出一条内裤，想必主人就是这尸体。变态的屠夫物归原主，把它塞进了身体，完事又深入和对方交流了2分钟。结束战斗，屠夫就把人抱回家收藏。等到大山他们上来，房间里已经没人。眼镜男以为2人在恶作剧，而黑妹也只当是看花了眼，纯属道具太过逼真而已。到了晚上，4人坐在一块吹牛，大山突然听到屋外有动静，4人立刻跑到门口查看。这一听就是个美女，正义感爆棚的大山当即决定要出去救人，可眼镜男却认为这是个陷阱。大山热血沸腾，根本不听，强行开门就冲了出去。他一路循着声音，终于找到地方，猛地一看，却有一女子被绑在树上。大山2眼顿时放光，没想到对方竟是个大妈。大山是真的想跑，可屠夫已经来了，他把大山哐哐一顿胖揍，人当场就晕了过去。同伴见大山迟迟不归，认为多半是被淘汰了，挑战失败，顶多卷铺盖走人，丢不了命，因此他们就放心的回去睡大觉。漫漫长夜，眼镜男寂寞难耐，于是就想和黑妹喝一杯。此刻屠夫已经准备放大招，但凡眼镜男多走一步就要送人头。好在眼镜男急着去找黑妹，转身就走了回头路。眼镜男一路来到黑妹卧室门口，声称要和她研究软件硬化工程。黑妹一听就知道了他那点小九九，让他自己一个人去厕所慢慢研究。被拒绝的眼镜男只能借酒消愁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听到楼下有动静，眼镜男壮着胆子过去一看，只见地上有个影子动来动去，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前面晃。他正想进一步观察，屠夫突然出现，将其锤晕。原来楼下挂的是屠夫的杀猪刀，不得不说这屠夫确实厉害，还知道玩声东击西。可怜的眼镜男就这么被他扛回老巢。等他一觉睡到自然醒，却发现自己被我抓大。迷糊的眼镜男有点懵逼。屠夫听到动静后就准备起身干活，根据眼镜男的身板，特意挑了把趁手的工具。另一边，黑妹刚起床就开始跳早操，这动作也太标准了。跳完操，黑妹就高高兴兴去冲凉，殊不知屠夫就在头顶。浴室里安装了摄像头，毫无底线的黑妹竟对着他大秀身材，企图获得老板的青睐，以此赢得比赛。表演结束，黑妹进去冲澡，结果就遇上了准备给她搓澡的屠夫。现在就只剩波妹一个了，屠夫想要悄悄嘎了她，结果却发现门上的锁打不开。波妹被吓得不敢发出一丝声音，屠夫以为她睡着了，便暂时离去。第二天，波妹来到森林散步，正好遇见了也在散步的屠夫。波妹就好像见到了偶像一样激动不已。殊不知屠夫散步绝对不是为了锻炼身体，波妹还想跟他套近乎，结果屠夫却一把拽住了她的手，接着就挥舞着杀猪刀想要留下波妹的胳膊。波妹被吓傻了，使出吃奶得劲挣脱束缚，接着就头也不回的往家跑。回到屋，波妹对着摄像头破口大骂，玩个游戏而已竟然还动真格。现在的她一刻也不愿意多待。正好就在此时，突然有电话响了，波妹一路跟着声音来到屋外，发现羊头上放了个手机，她小心翼翼接起电话，对方正是幕后老板。波妹正想问候他全家，然而老板却恭喜他赢得了比赛，并告诉他游戏已经结束，明天一早就会有人来接他。突如其来的幸福让波妹激动不已，高兴的扑通一声就跪倒在地，恨不得叫上对方2声爸爸。回屋后，波妹开始放纵自我，又是喝又是跳，在折腾了整整1晚后，终于瘫在沙发上睡着了。屠夫见时机成熟，就悄悄摸了过来。没穿内衣的波妹睡得死沉死沉，变态的屠夫兴奋不已，他小心翼翼用杀猪刀撩开了波妹的外套。屠夫的眼睛属实被辣到了。就在这时，波妹突然苏醒，屠夫见状直接一拳撂倒，波妹同样被绑回了老巢。眼镜男的断胳膊断腿都在树上挂着，吓得波妹拼命挣扎想要逃跑。屠夫闻声赶来上班，拿了把锯子就要动手，他小心翼翼脱下波妹的鞋，接着就用锯子卸下了她的脚趾。完事，屠夫又拿了把更大的锯子。早餐应该是要吃新鲜的豆腐脑吧。这部类似《致命弯道》的恐怖屠夫电影，估计大多数人都还没看过。据说该电影刚上映时就惨遭多国下架和抵制，历经多次删减才勉强上映，恐怖程度堪比禁片。由于上期已经发布过第1部和第2部，今天咱们就来看它的续集第3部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咱们故事开始。女人误入了一处岩洞的景点，刚参观完的她上说的奖励，但是这次的奖金却是在一个类似模具的断手手上。为了丰厚的奖金，女人只能战胜恐惧拿了下来。这次布条上写着必须穿上准备好的衣服。就在女人拿到钱时，殊不知一个监控正一直盯着她。拿到衣服后，女人按照游戏规则来到了换衣服的地方。于此也正是监控这边的老板驯养着她，因为老板平时有一点变态的癖好，所以这才让2人来解开屠夫的铁链。雇佣兵告诉同伴，
让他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因为这变态非常恐怖。解开手链后，咱们就得迅速离开，他自己会去完成他该完成的使命。此时，换好衣服的女人也正拿着娃娃准备探索下一关，可就在她来到下一关刚拿到钱时，听见尖叫声的雇佣兵觉得屠夫已经，可他们根本没想到的是，从洞穴逃出来的屠夫此时也来到了附近。经过一整天的舟车劳顿，妮亚也找到了男友的家门口。停好车后，妮亚正打算前往屋里，可她突然看到附近的雪地里有个人影一闪而过。就在妮亚感到疑惑时，女人一直坐在车里还未离开。为了不想再看到这女人，乔南让鲍勃去让她赶紧离开。没办法的鲍勃只能来，屠夫却一直盯着他们。鲍勃通过检查这才得知，女人的车好像是没电打不着火。鲍勃让她在车上等一下，自己前往仓库拿备用电瓶与工具。待鲍勃离开时，屠夫就走来拔掉了他车上的线路。女人感觉到了有一些不对劲，但引擎盖挡住了她的视线，根本没有察觉到屠夫来过车头。当鲍勃赶回来时，却发现车上少了一些东西。他询问女人是否之前就这样开过来的，女人说自己也不太清楚。由于外面气温特别低，无奈的两人只能返回了有暖气的屋里。鲍勃把所发生的事告诉了乔娜，为了不想女人在外面冻死，乔娜也只能让她留在了屋里。鲍勃还说，如果需要送走她，那么觉得自己也可能是被欺骗了。妮亚说一会儿就会离开这里。平复一点心情的乔娜也没和女人说太多，她只想鲍勃早点带她离开这里。另一边，鲍勃刚来到仓库，正打算去开车时，却看到一根铁链无辜地绑在反光镜上。有些疑惑的他便打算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打晕鲍勃后，屠夫将他绑了起来。等鲍勃醒过来时，屠夫已经拿着砍刀走了过来。好在只是一番惊吓，就在鲍勃以为自己没事时，诡异的屠夫却立马撕开了他的裤脚，接着又拿起砍刀直接卸掉了他的一条腿。疼痛让鲍勃发不出任何声音，还没等鲍勃缓口气，屠夫又来到一旁，拿起电锯走回了鲍勃身边，并还利用电锯直接了结了他。而做屋子的妮亚一直等不到鲍勃过来，看他冷得瑟瑟发抖，胖妹打算给他一杯热水暖暖身子，但被冻坏了的女人此时根本连拿水的力气都没有。胖妹见他衣服湿湿的，打算让他去洗衣房将衣服给烘干一下。来到洗衣房，衣服离开这里，乔内想解决自己的私事，为了不引起不必要的纷争，乔奈让妮亚去后面的休息厅回避一下。无奈的妮亚只能先暂时离开了这里。保罗为了给妮亚一个意外的惊喜，特地带了一瓶价值不菲的红酒回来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这次所谓的惊喜却成了惊吓。当保罗进来时，妻子并没有对他破口大骂，只是询问他为什么带着红酒回来。不知所措的保罗也没想到妻子会一声不吭地来到别墅。见丈夫一直狡辩，妻子便问他为什么没戴咱们的订婚戒指。早想好对策的保罗只能撒谎说刚刚给轮胎上了防滑链，为了不弄坏戒指，所以这才取了下来。妻子问他到底还要骗自己到什么时候。如今那女人已经找到了这里，就在保罗还想见屠夫准备攻击自己，保罗迅速抱住了这变态的家伙，将保罗打晕后，屠夫并没有立马去追他，因为他心里清楚此时外面是0度以下的气温，女人一定坚持不了半小时。看到屠夫还站在门口，女人试着打电话呼叫支援，谁成想手中的电话却一直没有信号。是屠夫切断了屋子里的总闸。没办法的妮亚只能来客厅寻找大火，可过来的她却没看到一个人。看到挂在一旁的钥匙，妮亚只能选择拿着钥匙早点离开这里。为了不让大伙以为自己偷了车，临走前便找了张纸条给他们留了个便签。妮亚刚出来，正打算去开车离开时，谁知恰好看到倒在雪地里的乔娜。想到女人还不算太坏，妮亚便不顾一切地救下了她。可没电的屋里这时根本没有暖气，如果女人再得不到一些温暖，那么她肯定会被冻死在屋里。不想乔娜立马被冻死，可女人刚走，躲一旁的屠夫就立马走了出来。屠夫拿着大砍刀，屠夫利用刀把一下就将她再次砸晕了过去。打晕女人后，屠夫把女人绑在了大树上，打算利用砍刀来解决掉她。谁知一枪麻醉剂突然打了过来，女人还没搞清楚怎么回事，屠夫就立马倒地不起。原来从洞穴找来的雇佣兵来到了这里，打倒屠夫后，雇佣兵让同伴赶紧过来支援。收到消息的同伴也迅速赶了过去。此时解开绳子的女人想让雇佣兵救救自己，可让女人没想到的是，